观之道为实者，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挚友小观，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美女明星大家都爱看吧，但你一定不知道，那些当红的女神们不仅在演艺事业上春风得意，在健康管理上也是模范偶像级别的。这些台上风光无限的美女们在台下所付出的努力，其实是我们难以想象的。无论拍摄和工作有多么繁重，她们总能随时笑对镜头。而反观我们自己，在过着朝九晚五的日子里，又有多少人懂得管理好自己的健康呢？也难怪那些女神看上去总是那么高不可攀。所以今天小观就要带大家一起去认识一下当红女神花旦们的健康秘籍，有兴趣的观友们赶紧点点订阅和小铃铛看过来哟。第一位女神，唐嫣。2015年开播的《何以笙箫默》，就算剧组再穷，假发再扎，也还是感动了几代书迷。人气火爆的唐嫣，还有《活色生香》《千金女贼》《盗墓笔记》等好几部代表作。虽然拍戏非常忙碌，也免不了连熬几个通宵，但唐嫣纤细的身姿和白皙的皮肤还是让路人们羡慕嫉妒，感觉一点都没有疲劳的样子。那么她是怎么做到在片场马不停蹄却连黑眼圈都不长的呢？唐嫣曾透露过，她就是简单的通过补充睡眠完成了美丽大计。她还开玩笑说自己曾经一次睡觉睡足了一整天。所以唐嫣建议爱美的女生一定要保证每天8小时的充足睡眠，睡眠质量好了，连皮肤都会自然而然的光滑红润。当然了，有时候拍戏非常辛苦，皮肤频繁的上妆卸妆其实危害非常大，因此平常不拍戏的时候她都坚持不化妆。同时她还会通过品茶的方式来排毒养颜，比如她非常喜欢喝普洱茶和绿茶。茶不仅可以吸收食物中的油脂，帮助排毒养颜，保持良好的身材，并且还可以帮助自己缓解疲劳，让身心都得到良好的放松。所以爱美的女生不妨好好学习一下唐嫣的养生护肤心得吧。除了品茶，她也会通过健康饮食来保持身材。唐嫣的早餐每天都是一杯牛奶加一个苹果，中午只吃少量米饭，晚上则拒绝一切淀粉类食品。并且唐嫣非常喜欢吃水果，她曾经说过，我可以几天不吃饭，却不能没有水果吃。有时候拍戏到条件比较艰苦的地方，只要看到有水果摊，我的一颗心就踏实下来。那么第二位女神就是我们的古装美女刘诗诗了。当年她和四爷吴奇隆的爱情终于修成正果了，但因为演戏工作忙碌，也得到年底才能办婚宴。虽然如此，婚礼上的女神越发清爽，想来是养生有道。刘诗诗说道，自己拍片各种通告其实非常忙碌，很难得有时间顾及养生和饮食调理，但她很注重保持自己的好心态，工作之余打打游戏机消遣，就算活到70岁也会保持年轻的心性。事业性格直爽，日常生活里也是简单直率的，常常被拍到素颜逛街，但素颜的她还是非常美丽自然，这也是刘诗诗保养的秘籍。在能不化妆的时候她都不化妆，同时还会用冷水擦拭脸部肌肤。刘诗诗表示，冷水可以帮助肌肤血液循环，使肌肤更加红润有光泽，冷水敷面还可以起到镇定肌肤、收缩毛孔的作用。第三位女神是我们的初恋女神倪妮。之前她参加湖南卫视的动物真人秀，频频晒出各种和可爱的动物或是狮群猛兽的合影。考拉确实萌萌哒，但最抢镜的还是倪妮。饲养员灰沉沉的制服，稍显凌乱的头发，通通都挡不住她细腻的皮肤和漂亮的脸庞，丝毫看不出拍摄的艰苦。其实娱乐圈的极度不规律生活状态让倪妮一直都存在着亚健康的困惑，譬如很容易就精神不振，但她有自己的办法，那就是五色食疗。
很难想象的是，年轻漂亮的倪妮对健康食疗有着极其独到的见解，和中医师相比也不遑多让。他说食物是有颜色密码的，不同颜色的食物会滋养不同的脏腑，比如黑色对肾很好，还可以益脾补肾，白色富含蛋白质，能够补水美白，红色食物则有利于心脏，还可以补铁补血，增强体质，绿色富含叶酸，可以清理我们的肠胃，紫色富含花青素，不仅可以抗血管硬化，保护眼睛，对防止脑中风也很好。另外，五谷杂粮糊还能美容养颜呢。所以倪妮在家会用豆浆机榨各种的糊糊来当做早餐食用，比如燕麦、核桃、红豆、玉米面等。当然，这些粗粮豆类吃多了也会腻，倪妮就会加蜂蜜调味儿，或者换着花样煮红豆薏米水之类的消肿祛湿的饮料来喝。食疗操作起来需要一定工序，每天洗洗煮煮那么多的蔬果并不容易，但倪妮觉得自然健康的状态才能让生活积极起来，因此她在工作繁忙之余能抽出时间精心打理自己的饮食，从来不嫌麻烦。第四位女神张静初，张静初说她体验过最极致的快乐，其实是头脑里什么事情都没有，安心地享受当下的感觉。偶尔的一个晚上，在做了一天的家务后，洗干净了所有的碗筷，一个人瘫坐在沙发上，心里头没有任何的念头，就觉得特别的满足和幸福了。现代社会诸病丛生，心理健康也越来越受现代人的关注。抑郁症是很多都市人都会有的问题，但在抑郁初期就意识到它的存在，积极治疗，才能够摆脱心理的疾病。当你发现自己对生活失去兴趣了，觉得任何事情都让你开心不起来，自己的兴趣爱好也逐渐变得无趣的时候，你的生理也会附带上毛病，例如无精打采、食欲不振、失眠。这种状态如果持续超过了3周，基本就可以定性为抑郁倾向了。人都会有烦恼、有纠结、有欲望的，千万不要过分的压抑和控制自己的情绪，就像在泥沼里越使劲反而会越陷越深。不妨对自己宽容一点，接受这些负面情绪，像张静初那样每天早上起床安静的冥想打坐，伴着早晨的阳光和阳光里飞舞的小尘埃，感受自己的轻盈和健康吧。接下来第五位女神王珞丹就厉害了，以前她跟朋友们在一起会更多的聊吃喝玩乐，现在的他更乐意聚一起聊健康的话题，因为对现在的他来说，没有什么比父母的健康更重要了。现在父母都不爱运动，每天都捧着 iPad， 对颈椎很不好。我的任务就是监督他们了。为了以身作则，王珞丹的作息极其规律，连带着他自己也变得更精神、更健康了。他始终坚持自己的生活秘籍，并给自己安排好了时间表，他在每天的这3点一定会完成相应的任务，该吃就吃，该睡就睡。早上7点先利用起床的5分钟做会儿床头瑜伽，然后空腹喝一大杯水。中午11点半会去附近的公园跑步或者是健身房跑，然后跳有氧操。以前网络单健身是为了瘦身，但现在是为了健康。不论身材瘦与不瘦，通过有氧运动的锻炼，精气神足了，气质也提升了，美丽也是自然而然的。晚上20点他会喝一碗黄瓜粥，用加了生姜片的热水泡脚，泡到大汗淋漓了才去洗澡，睡前再美美的敷上面膜。就这样坚持下来后，工作再忙碌也不会感觉到力不从心。另一位女神陈数曾经在杂志的采访上说过，如何从工作和生活中突围，如何提高生活的质感，都是你我可以选择的，是可以选择的健康生活方式。她所选择的健康生活方式就是不追求极致，不会去贪嘴，蔬菜肉饭都吃，但量都不会多，
他追求的是饮食的均衡。当然，自步有当，运动也有当。过度的健身其实很容易受伤，适度的健身、舒缓的运动其实更适合女盲人们。快走或者瑜伽都很适合日常的锻炼菜单。就算是平日里，陈叔的养生之道一直都是柔和的，连空调也少吹。他觉得风扇吹出来的风才是软的，空调的硬风不能吹在爱自己的女人身上。秋冬的时候，陈叔也会迎着天时地利进步，但他更倾向顺应自然的规律，只是稍微吃羊肉滋补自己，注意保暖和补水更为重要。以上几位女神虽然都有自己的养生之道，但是总结起来就是要好好休息，规律饮食和坚持运动。希望观友们也可以跟几位女神一样，有一个规律健康的生活作息哟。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记得点点订阅关注小关哟，我们下期节目再见。